哎，韩叔，毕业后你会去哪个城市呀？当然是跟喜欢的人去同一个城市。哦，怎么了？毕业那天我一定送你一束大大的花。哇，学长和西西好配啊！听说你约好一起去上海。哎，韩叔，毕业那天我一定送你一束大大的花。今天同学聚会里怎么又迟到了？哎呦，我到楼下了都。哟，这不是越野吗？毕业这么多年还混得这么差，连个车都没有啊！先介绍一下，这是我老公。你当年不是和韩硕？他呀，毕业那天就拒绝我了，一直留在长沙呢。这位同学，你迟到了。班级，姓名。不是吧，阿三？知道两个人，知道。